都还没有说是什么生意，你就着急否定我，是还在记恨过去的事吗？你错了，我不是否定，更谈不上记恨，我只是单纯的不感兴趣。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，但是萧亮，都已经过去了。别叫我的名字，你现在没这个资格。米朵，你现在不能进去，萧总在见客，他交代了不准让任何人进去。那我就等一等吧。这是我们叶氏向你提出的合作方案，希望你出于生意的角度考虑一下。我不会考虑的。你会考虑的，我等你的消息。计划书看一下吧，你会喜欢的。叶小姐，你是？啊，你是那天晚上的啊？你叫我米朵就好了。你是来找萧总谈工作的吗？嗯，也不全是吧，主要是叙叙旧。这么多年没见，你们萧总还是老样子，总是那么固执。你好像很了解萧总啊。也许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他。先走了。然后这块啊，把它改一下，这儿知道吗？林子良，叶琪，这位是一个老朋友，剩下的我回来再跟你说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进来。肖总，这是今天设计部给你出的新图。先放这儿吧。你还有事吗？现在这又没有人，你不用故意跟我保持距离。怎么没有回我短信啊？啊，你发短信给我了。哎呀，对不起，我手机关机了。干嘛一晚上都不回我，害得我还担心你出什么事儿了呢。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对了，刚刚我在外面碰到叶小姐，还跟她聊了几句。她跟你聊什么了？没聊什么，就只是打招呼而已。她说啊，她跟你是好多年的朋友。以后不要再跟叶琪说话，也不要过问关于她的事。我们不是朋友吗？我叫你不要跟我提她。忽然对我发脾气，我会担心你的。你别担心，只是有些事我需要处理，让我安静一会儿就好了。没想到可以在公司见到你，你跟萧亮重逢的场面一定很感人吧？我跟萧亮只是谈生意而已。是吗？你是什么样的人我清楚，这次回来又想玩什么花样？玩？在你们萧家有资格和我玩的就只有萧亮，你还是算了吧。叶小姐还像以前一样，那么的有野心啊。彼此彼此啊，你不是也一直惦记着萧亮的位置吗？过这么多年，你还没有换上萧家的姓，是不是这辈子都很难翻身了？叶琪，说话的时候小心点，说不定以后你什么时候还得求我帮忙呢。啊，帮我？萧亮可是你的头号敌人，我不会傻到想要你帮我吧。林副总，我想我们还是维持以前的距离比较好，
要不然被别人看到，对你我都不是好事。叶琴，虽然我们两个不是同一个阵营的，但我可以帮你一次。目的呢？我们可不是那种会相互帮忙的关系。你还记得当初是谁拆散了你们吗？你想跟萧亮谈合作，根本不可能过得了我爸这关，除非透过我，否则你连萧亮一根头发都碰不着。你负责幕后策划，我负责登台表演，好像还是蛮公平的。好，那就预祝我们合作顺利。现在说这话还太早，你还是先想想怎么促成我跟萧亮第一笔生意。叶小姐请放心，有我在，我们公司的其他董事一定愿意结交像叶小姐这么优秀的朋友。静等佳音。好。你平常不是经常在萧亮身边待着吗？那你知不知道他最近都干嘛了？昨天晚上他干嘛去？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昨晚他不跟你在一起吗？那公司呢？公司有没有出什么事儿？没有啊，公司一切正常，没有问题啊。那就奇怪了，他昨天明明跟我说他有急事儿。梅朵啊，既然萧总不想告诉你的话，你最好不要胡思乱想。他这个人本来就不喜欢跟别人太亲近，你还是给他多一点时间吧。可他总是对我忽冷忽热，我总想做点什么吧。其实我倒觉得你可以主动一点，比如说约他看看电影，吃个小饭。主动一点？对啊，主动一点。好了，你忙吧。小敏，啊，今天什么情况啊？看我的眼神都有点不对呢，还有人给我拍照啊？难不成我现在已经帅到惊天动地了？先走了。什么情况？你还不知道，你和高文的合照被发到网上了。网上？嗯。你看，你看。嗨，什么神秘男子啊？我俩根本就不是那种关系。我是说我俩之间的关系要比这种关系更复杂一点，就是那天我俩一块儿出去约会，然后后来我们身上都没有钱，然后就坐了公交车，就约会的时候然后被人给拍了。哦，所以啊，郭护士，以后你千万不能找一个像我这样又没钱然后又没有前途的男人，只能带着自己女朋友坐公交车，这多悲惨啊。像你这么条件好的，应该找一个又有车又有房的高帅富，只有那样的男人才值得让你喜欢。其实我觉得这不重要，喜欢一个人是没有理由的。我觉得你就挺好的。啊，我接个电话。哎，我现在正在开会。哎，雷晨，那我电话。上进吗？毫不逊色任何男明星，挑对人了。干嘛呢？没干嘛。哎，正好有个剧本，帮我对对词呗。没时间，没心情，你自便。啊，不行，剑圣告诉我，如果对不好词的话，我连女儿和角色都没了。来。来吧，来吧，快！俊男，俊男，慢慢的跪下。亮出一枚戒指，举到艾莉面前，深情的。哎呀，亲爱的，答应我永远跟我在一起好吗？
哎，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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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看他剧本上写的，他是说你把这个戒指拿起来往他脸上。别管那个剧本，来，戴上，戴。我继续。可以这样吗？对吧？对吧？嗯。那我知道以前我总是逃避你、伤害你、辜负了你对我的一片心意，但是现在我明白了，冥冥之中自有报应，我的报应就是爱上你。接下来是，哦，一把抱住。行吧，这样能过了吗？不是。感情不够到位，我怎么感情不到位了？我都为你跪下了，不是你着想怎么着啊？重要的不是这个跪，好不好？是你内心那种为我倾倒的那种感情戏。你看看嘛，到20多集，我喜欢你，然后你也喜欢我，但是你一直没跟我告白，我放弃了，你才知道挽回我，你不会觉得后悔吗？是说的有点道理啊，对吧？所以我告诉你，喜欢一定要及时告诉他，不要瞻前顾后遭报应的，明白了吗？说的是。那你现在有什么要对我说的吗？我还真有一句话要跟你说。讲。能不能跟你经纪人说说，把网上那点照片给我下下来？明星的男人当的真的太有压力了，我承受不了。对剧本。能不能撤下来？撤不了。哪场？第二场。那份策划是怎么回事？是这样的，肖总，夜市服装昨晚向我们公司提交了一份合作策划，他们希望能与我们进行一次战略性的合作，并且开出的条件非常优厚。据说有不少董事已经决定支持了。召集所有董事，5分钟后开会。好的。这份夜市合作意向书是怎么回事？肖总，应该没有什么好解释的吧？常规的合作品牌，各项指标也符合，我们大家认为可以通过了。通不通过稍后再说，我只想知道意向书是怎么送到各位手里的，而且所有董事一夜之间通过。如果对方是有备而来的话，在一夜之间打通所有关系也不是不可能。我奇怪的就是，肖总以前对这种小项目是不感冒的，但是为什么这次竟然这么上心呢？林副总胃口不小。整个 Tessio 品牌的服装合作，在你眼里就是小项目？那肖总，您的意思是？我不同意。那就按照老规矩，以股份表决。这个方案可以，这个方案好，好，支持。对。肖总，叶琪回来了，你没事吧？傻到跟叶琪合作，你没事吧？来我公司一趟，我现在要见你。现在吗？我现在不是很方便，要不然我晚点告诉你。尽快吧，就这样。好啊，晚饭之前。肖总这么巧啊？怎么了？我想请你看电影。我尽量空出时间。雷鸣，啊，你今天不是不用上班的吗？去哪儿啊？我们家狗不是生病了吗？生病之后到现在一直都没好，我想回去看看它。哦，可是怎么办啊？那我要去见一个客户，我需要带助理啊。助理，你不是让你那个经纪人叫什么杰森公公去不就完了吗？但是公公他还有其他艺人要带，他今天没有时间怎么办？对啊，那怎么办？那怎么办啊？你陪我去啊。行，我陪你去。啊，你等会儿，我先打个电话啊。哎喂。
我雷鸣啊，我们家那狗怎么？啊？他不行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家狗不行了，我得见他最后一面。有什么事咱们回头再说。什么症状啊？但是。喂，我不是说过别在我面前秀演技的吗？时间、地点，要见什么人？这些你通通都给我知道。我去换衣服，在楼下等着。这。你把我今晚所有的应酬都取消了吗？是的，肖总。晚上见面吧，8点四季酒店。你好，我要一个爆米花，还要一杯大可乐。哎，等一下，给我两只西瓜。谢谢。哎。我经常听杰森提到您，真是有幸能见到你啊！你才是百闻不如一见，这人比照片上更漂亮。我经常听别人这么夸，我都已经习惯了。来来，快请坐吧。我还叫了一位老朋友，他应该很快就到了。啊，哎，来这里，你坐这吧。啊，我。高小姐，这位是？哦，他是我的保镖兼助理。你好，雷先生。啊，幸会。你好，叶总，叫我小雷就行，不用客气。请坐。哦，对了，叶小姐，你刚才说到的那个老朋友，他是谁啊？终于来了。小姐，开始了，你不进去吗？我先在这儿等一会儿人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还有一个。小姐，你好像认识肖总很长时间了，怎么没听他提到过你啊？他从以前开始就不太爱说话，有什么事儿总愿放在心里，是吗，肖总？以前的事我不记得了。我说的吧，都不记得了。来，尝尝这个，你最爱吃的。你太客气了，我现在不喜欢这道菜。叶小姐，看得出来你好像很了解肖总吧？还好，毕竟是这么多年的老朋友了。想点什么来活跃一下气氛吧。叶小姐那么漂亮的老朋友，肖总身边一定还有很多吧？啊，这菜好好吃啊！来，蕾蕾，尝一个。我还真不说话。我差点忘了，高小姐和肖总以前谈过恋爱，你应该比我更了解他。
哦，那都是很久以前的事情了，就像肖总说的，我已经记不清了。高小姐性格真是洒脱，来，干一杯。干杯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我去一下洗手间。肖总，听说我的意向书已经被你们公司通过了，谢谢你愿意帮我。我想你误会了，我这次约你就是要你收回，否则我会以总裁的身份把这项目无限期搁置。那么多年过去，你还是老样子，能不能成熟一点？你也知道过去这么多年了，那你为什么还要试探我跟别人的关系？你说什么我不太明白。高文是我前女友，众所皆知，你把我们约在一起该不会只是一场巧合吧？你误会我了，我之所以把你们约到一起，是因为我现在是高文的服装赞助商，以后我们会在一起工作。如果我没有放下过去，我怎么会跑回来赞助你的前女友？小亮，我这次回来是真心的想跟你合作，给我们重新开始的机会，至少让我做你的朋友。我可以保证我们只谈工作，我不会干涉你的个人生活。好，这是你说的。来，请大家从这边走，来拿好自己的垃圾，谢谢各位。来，请走这边，谢谢。哟，你还在这等吗？没来啊？米朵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找肖总啊，他不是在加班吗？没有啊，他不是说陪你看电影吗？他已经把今天晚上行程全都取消了。奇怪，去哪儿了？他没跟你在一起？高小姐，这是你的车吗？对啊，我家小雷帮我选的。来，高姐，请上车。再见，路上小心。叶总，肖总，再见。叶琪，我还有点私事，先走了。我刚回国，不太了解这边的情况，不知道这个点好不好打车。你没开车吗？你方便送我一下吗？我在公司等你。抱歉，我还有点事要处理，你自己回去吧。嗯，好，开车注意安全。
不是让你先回家休息吗？哎，你说你会在这里处理事情，我还以为你在这儿呢。忙完了吗？全都处理好了，现在可以专心陪你了。可惜我们的电影都已经演完了。看，我还买了一个大可乐，想我们俩一人一半的呢。来，走吧，开车带你兜风去。林副总，你怎么来了？这是我家，我来很奇怪吗？那我今天晚上出去住。不用了，我来只是随便坐一会儿。坐。你的脸色不太好，没发生什么事儿吧？有一个项目出了点问题，现在已经没事了。那昨天跟你一起离开的女客户是？什么女客户？哦，你说的是叶琪吧？她手里攥着整个公司的最大筹码，可不是一般的女客户。最大筹码？我不明白什么意思。等合作久了，我自然会告诉你的。公司的新项目需要一个总设计师。有兴趣吗？当然，我会好好做的。今天用的什么洗发水啊？真好闻。是不是没做过饭？对不起，我没有做过饭，在家里都是向南做饭。平常他找的工作比较多，做不出师，所以他做饭比我好吃。那是因为他没有能力让自己的女人给他做饭吃。你既然进了这个门，就要尽快的把以前的事情忘记。我不希望在这个家里听到任何关于这个男人的事。一个成功的男人是要给予他女人想要过的生活，而不是待在厨房里给他的女人做饭。算了，你去收拾收拾，我带你出去吃。大家先停一下手上的工作，有一件事情需要宣布。我们公司和夜市服装的合作项目已经下来了，需要几名同事过去负责。现在我已经确认了两名负责人，大家可以向他们报名。米朵，你来做组长。刘思源，你负责协助他。这不太好吧，林副总？思源姐她毕竟是我的前辈。我让你带组，是因为这个项目需要通过高文进行宣传。你们两个是好朋友，这样的话工作方便。可是，好了，不要说了，就这么定了。
雷副总，这个项目不是给我的吗？你会下棋吗？怎么会突然问这个？在棋盘上冲在最前面的永远是卒，而且他们只能前进不能后退，所以一旦出现了问题，损失最大的就是他们。这跟项目有什么关系？米朵就是我们手中的卒，我之所以让他冲在这么前面，就是为了保护好我们后面的棋。你这么着急往前冲，是想替他挡敌人吗？敌人？项目里面怎么会有敌人？现在还没有，但是以后就会变成敌人的。叶琪是肖亮的初恋女友，是他最爱的女人，也是他到现在还没有放下的人。现在你明白我为什么让米朵去做这个组长了吧？只要这两个女人斗起来，那肖亮的损失肯定惨重，到那个时候我们又可以把项目拿回来，再传到董事长耳边去，那一定是一场好戏。你确定？千真万确，林文总选了米朵当组长，现在这个人员名单已经传到叶小姐那边了。你立刻联系叶琪，让她过来一趟。好的。这么巧，我已经来了。先出去吧。正好想找你聊一下项目的事儿，名单我已经收到了。那份名单已经作废了，换人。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啊？负责带组的设计师资历不足，必须把他给换掉，换成有经验的。带组的设计师是米朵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上次陪你一起出席活动的人应该是他。能待在你的身边，我想这个人应该没有什么问题吧。有没有问题我会自己判断，你只要同意换人就行。区区一个小职员，用得着你亲自过问吗？还是说你特别在意我的项目？ Tessio 负责人是我，既然你想跟 Tessio 合作，就听我的安排。好，听你的安排。米小姐，叶小姐你好。接下来就要长期合作了，以后还要拜托你哦。希望叶总多多关照。这位也是我们的项目负责人刘思源，思源姐。有时间吗？请你喝杯咖啡，正好有些事情想要请教你。好啊。叶小姐，这是我第一次负责项目，如果今后有什么不妥的地方，还请您多多指教。现在不是在公司，用不着那么严肃。你放心，我是你们肖总的朋友，我一定会关照你。是他让你来关照我的吗？不是啊，怎么会那么问？哦，没有，没什么。说起你们肖总，我好像越来越不了解他，他好像变了很多，不知道之后的合作会不会有什么问题？不会啊，其实肖总他只是看起来有点高冷，但实际他相处起来是很好的。那其他方面有没有特别需要我注意的地方？肖总他不太爱说话，如果你想跟他接触的话，可能需要你多主动一点。还有就是，他比较霸道，你最好要听他的。我好像很了解他。没有啦，这个我们全公司的人其实都很了解的。我今天收获很大，谢谢你，米朵。不用客气，如果以后有什么需要的话，您可以随时来找我。以前开始就不太爱说话，有什么事儿总愿放在心里。以前的事我不记得了。尝尝这个，你最爱吃的。你太客气了，我现在不喜欢这道菜。是吗？小亮跟叶琪好像有问题。
底要不要告诉胖子呢？怎么了？你的身体很健康，胎儿发育得很好啊，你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不要这个孩子了。哎，不是你疯了吧？这孩子都几个月了，都快要生了。我不想活了，我老公有外遇。不，你先别激动，先别激动啊！在确认真相之前，你先不要怀疑你老公，好不好？让我生气的不是他，而是我身边所有的人都在骗我，连我最好的朋友，他都知道我老公有外遇，可是他一直瞒着我，都是因为他，我才会变成这样，才怀了他的孩子。医生，我不要这个孩子了，啊！你，护士，护士。走，注意情绪，注意情绪。胖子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如果不是你一直骗我，我根本就不会嫁给肖亮，更不会怀了那个混蛋的孩子。你明知道他有了外遇，你还不告诉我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思源姐，关于这个项目的事情，我想找你好好聊一聊。组长有什么吩咐吗？啊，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嗯，虽然在这个项目上我是组长，但是您在工作上依然是我的前辈，我还是希望可以得到您的指点。你是担心我还是试试我？有时间还是多担心担心自己吧，还有时间担心别人呢？别以为有了肖总，所有一切就都掌握在你的手里了。我不知道你什么意思。我没别的意思啊，肖总和叶总都属于一类人，他们都有属于自己的圈子，是我们这种人想挤也挤不进去的。别被踢出了局，人也留不住，反倒把自己给伤了。关于我和肖总之间的事情，我自己会处理的。那就好，那我先祝福你了。比别的女人差、啊，怎么这么问啊？肖亮跟你摊牌了吗？还是分手了？分手？什么分手啊？你刚刚不是说其他的女人吗？是思源姐跟我说，我根本就配不上肖亮，而且她说我们完全就是不同世界的人。后来我想了一想，肖亮确实总是对我忽冷忽热的，所以会不会是我真的有问题啊？有件事儿，我觉得我应该告诉你。那个，是肖亮。喂，肖亮，有空啊？那我马上就准备。刚刚要举行复出 party， 肖亮他让我晚上陪他一起去。那有什么事情，我们明天再说吧。可是我……哎，我现在进去准备，来不及了，回头再说。帮我办了一场复出 party， 再过两个小时我就要征服世界了。我现在没心情在这跟你聊世界。